I'm waiting, love. Place your hand in mine, I'll take you to the stars. Oh, I'll show you love. 大家好，我们又见面啦。大家今天过得还好吗？今天的大众占卜题目是断联或者是少联络的对象，在他的内心里，对于我的感觉是逃避还是已经放下了？台面上总共有3个选项，由左至右，选择最有感觉的一组。如果还没有选择好的话，请先按暂停。如果已经选择好的话，我们来继续往下看，宇宙透过塔罗牌中所想要带给予你们什么样的讯息呢？我们来看到选到最左边第一组牌组的朋友，那么在宇宙透过塔罗牌所带来的讯息，其实在选到这一组的你们，透过塔罗牌中，洋洋会感觉到，其实在这段关系之中，你们为什么现在可能会来继续做这一次的大众占卜题目的一个最大的原因，是因为在你们的过往的这段关系里面，其实还蛮容易会有出现分分合合的情况，所以对你们来说，就算现在可能跟对方比较没有联络了，或者是真的比较少联系了，或者是真的断联的你们，其实在你们心中依然还是会有那种认知，或者说会认为其实对方应该在不久之后，或者是他们总有一天应该就是会再一次的主动联系你们，或者是说会再次的回到你们的身边。其实在对于说这段关系的过往的话，你们经常呢，其实这个人他陪伴你们的这些的时光，或者说曾经所相处的那些的回忆里面，对方他总是会在你们可能非常需要有人帮助，或者是说你们真的觉得人生是在最无聊，或者是最孤寂，又或者是真的寂寞，又或者是觉得生活比较平淡的时候遇见这个人。其实这人当初在你们身边的时候，你们会觉得是蛮受到他的照顾，或者说蛮受到他的帮忙，然后在心里面的话，对于对方其实会渐渐的产生出一种依赖的感觉，或者说其实你们已经非常的习惯对方都一直在你们身边徘徊，或者是对方都待在你们身边，所以一刚开始真的有第一次发生断联的时候，其实你们心里非常痛苦跟煎熬，因为你们从来都不会认为这段关系会结束，或者说不认为这段关系会因为一些某些的事情，所以造成说两人之间的不愉快，或者是说造成两人之间比较没有再联络的这样情况发生。你一直其实都认为说对方可能会不能没有你，或者说对方一直都会跟他在同个生活圈，或者是说是在同一个相处的环境，又或者是对方其实对你是有依赖感的，但事实上在你们两个人之间有分离的状况之后，你其实逐渐有发现到说，其实真正有依赖感是你在对于他，不是他对于你。其实虽然他对于你是有，但是以牌面上来看的话，更多是你本身大过于他，所以反而是你在这段关系里面，你是一个比较是依赖他的角色。然后就在这段关系里面，其实你们蛮容易会感觉得到，对方会为了你，或者说为了这段关系变得更好，所以他会愿意会委曲求全，或者说会愿意为了这段关系可以继续的经营、继续的发展，那么他就会愿意的去妥协很多事情。所以你其实长久下来的话，你已经非常的习惯这样的一个相处的模式。所以这段关系里面，当原本很好，然后突然之间就这样子没有了，或者说突然之间就这样结束了，这个对你来说是一个让你觉得蛮讶异的，或者是说会觉得有点突然的事情。那少部分的人就是在这段关系里面的话，有可能你们本身是属于比较开朗乐观的人，那么
对方他可能就是一个比较悲观主义者，或者是说比较负面的人，然后反而是你会一直想要去照顾他，或者说一直都是由你来主动的去经营这段关系，那其实长久下来的话都会是因为就是由你来做比较多，所以其实反而在你个人的感受上面，或者说你个人回忆上面才会比较重比较多。那实际上有可能对方他过往对你们之间的相处的方式，他是采取一个比较懒散的，或者说他比较没有那么的积极，或者是他比较没有那么的专注在这段关系之中，所以反而会让你经常觉得说自己是比较孤单的，或者说自己其实是比较寂寞的。那么这一部分的人的话，你们通常其实在对这段关系是否要离开，你们脑海里面其实已经想了非常多次，反反复复，但是最后还是会因为在对于这个人的在意，或者是说对于这个人你们其实会还蛮希望可以跟他有一个结果。其实你们真的不强求要应该说你们其实有一部分人真的还蛮强求一定要在一起，但大部分人来说你们会希望至少可以陪在对方身边就好。其实反而在对于说是否要在一起的这个事情，你们其实本来就已经没有想的那么多，或者说你们已经也没有再像过往一样那么的执着了。就是你们现在其实最希望就是可以继续陪留在对方身边。那如果说对方真的不想要，或者说对方真的不喜欢你，不想跟你有长期相处的话，那么你希望对方可以给你一个明白的答案，不要再只是把你停留在原地，或者说好像就是一直都没有给你一个答复，然后反正就是你一个人一直在原地空等，因为你其实心里面一直都很想离开，只是因为在对于说这个人或者说对这段关系你们是因为比较在乎的，所以才会变成是说一直都没有办法真正的狠下心来离开，所以你们是在等待一个结果，就是一定要有一个明确的结果出来，就是不要有那种暧昧的或者说模糊的这样的一个答复，你们会没有办法接受，你们会反正就是一直比较算是真的停留在原地的那种比较中心的这样的情形。那么你们在对方心目中确实看来说，你们过往里面就是你们过往曾经所对于他的好，或者是说你们为这段关系所做的一切，他确实都感受得到，或者是说他确实都非常的在意，也非常在乎。但是因为从牌面中更可以明确感觉到说，对方应该一直来都跟我们讲很清楚，说他对于你可能就真的没有感觉，或者是说他对你真的就是只想当朋友，或者说比较没有想要跟你往更深刻的承诺的关系发展。因为在台面中的讯息呢，非常明显可以感觉到说，你们在过往里面，你们可能为了对方真的付了非常多的金钱，或者是说你们真的陪伴了对方非常长久的时间。那你们一直其实在关系里面的话，你们其实还蛮常会有一些情绪化的表现，但是情绪化表现通常就是对方他不太搭理你，或者说你感觉到对方是有点利用你，或者是对方他在对待你的态度上面真的比以往来的更加冷漠的时候，你的情绪就会出来，那其实对方就会感受得到，那你的情绪上面就会不自觉的有做出一些动作跟行为，那对方受不了。所以其他心里面虽然表面上说好像对你好像是有百般的呵护，或者说有一直去安抚你去安慰你，但是他心里面其实会有蛮多的挣扎，或者说会有蛮多的不爽。他挣扎点的原因是在于说，这段关系他只是单纯觉得他不希望失去你这个比较熟悉的人，但你好像你们俩之间在对于说关系上期待是一个比较不一样的方向，所以他在关系里面的话，他又会因为本身是很在乎人的个性，或者你说在乎别人的想法或者他的个性，所以对于说当你还在他的生活圈之中，或者说你对他是有影响力的时候，或者你都只会在他生活中出现，会影响到他的生活的话，那么他就会希望说这段关系是可以维持在一个和谐的状态，或者说可以继续保持联络的状态。所以对他来讲的话，我们这段关系他确实曾经是有想过是不是要有一个往更深刻承诺发展，或者是说还是两之间是以什么样的一个状态维系着这段关系，其实他都想很多，只是在日常生活中里面你们一直不断的相处，或者我们可能发生了一些事情之后，他渐渐的有看出了你的个性，或者说他逐渐的有去衡量过，
那他衡量跟想过之后，他会认为其实两人之间是有蛮大差异性。这差异性有可能是因为两人之间在金钱上的观念不同，在金钱的使用方式不一样，两人之间的生活作息也不同，或者两人之间的生活的环境里面所对于造成两人之间的个性脾气的影响上面是蛮大不同的。所以在有很多的一个两之间有很大不同的状况之下的话，他反而就没有办法做出明确的判断，或者说他可能会认为说两之间是真的比较不适合继续往个更深刻的方向去发展。所以关系里面的话，他其实有一段期间你们会感觉到说这个人怎么好像对你特别好，那个时候特别好的原因就是因为他正在去尝试着去跟你相处，或者说他去把他心里面一些所谓的择偶的条件会用在你们身上，那你们的一些反应跟或者是你们的反馈带给予他蛮大的压力，或者是说反而会让他对于这段关系他是开始有逐渐去认清，或者说去看清说他到底真正想要的是什么。因为关系里面他不希望说自己的生活是被对方给控制的，但是不偏不倚的就是你们反而就会有一点想要去控制他，或者是你们反而会有一点想要去因为你们自己的好然后去吸引到对方，然后去把对方给绑在你们身边的这样的一个手腕，或者是说这样的一个技巧，其实他都看得出来，但是他又不希望说自己的人生是被你给左右，所以反而到最后面两个人之间的关系渐渐的有那种疏远疏离，或者是当对方疏远疏离的时候，其实你本身可能应该没有发现，等到你真的发现的时候就怎么好像人就突然就这样不见了，其实你会仔细回想起来会发现到说对对方而言他是已经开始慢慢的跟你拉出了一些的距离，所以他其实在后期的话应该是有很努力的去学习他应该要如何不要去被你给控制，或者说他要如何不要被你给掌控。所以关系里面当你想要去邀约对方一起出门，或者是说一起出游，然后对方都一直不太去回应你们的时候，其实也就等同意味着对方已经开始有点刻意的想要跟你们保持距离了。这时候如果你们有发现到的话，可能还会来得及挽救，但如果说你们来不及发现的话，通常等到你们真的认知到的时候就是已经有点太晚了。然后再是这段关系，如果说本身你们是真的有金钱上的往来，或者是说商业上的关系，或者是有一些合约上就是跟那种实际上生活中是有牵扯的人的话，那么至少你们在对方心目中心里面至少还是会有一个一席之地，是一个没有办法被任何人轻易给取代，因为他很多事情都还是要仰赖于你，但他本身也不会去讨厌这样的一个状况，只是他会比较希望说两之间的关系是可以比较划清界限的，或者说是可以比较清楚一点的。所以如果说曾经过往是稳定交往中的人的话，那对方确实是后期对于你对他而言的话，对你真只是纯粹只有那种长期相处下来的感情，但是真的到爱的感觉是没有，他已经慢慢的就是已经淡掉了。那如果说是单恋或者是说高度暧昧中的人的话，除非你们对对方来说真的是一个不可或缺的人，不然基本上对他来讲的话，他只是很习惯你们的存在，你们的陪伴，但是真的说非你不可的话，其实真的没有。然后对待你们的感觉更多来看比较会像是刚前面提到的习惯之外呢，还有就是你们是能够帮助得到他，是对他是有利的。那如果说你们真的都没有任何的所谓共同生活圈，或者是说也没有什么利益上的关系，或者说可能真的没有金钱上的一个缘分关系的话，那其实对于他来说，反而你们这段关系可能是一个比较可有可无的存在，或者是比较不会让他那么想要去执着，那么的去针对于说这段关系是有舍不得的情况，因为反而这样子的话，他是会能够去很快的抽离，因为就对于你，就是对他来说，你的存在只是一个回忆而已，就是感情的部分就真的一直来都是属于比较少的，虽然有考虑过，但是却没有真正的下一个决定。所以你们应该也很明显的可以感受得到，其实对方过往对你们的模式或者说那种态度上面，你会觉得这个人其实有时候会真的有一点忽冷忽热，就是在于说是这样的一个情形。那么其实在透过塔罗牌中的话，宇宙的讯息在选到这一组的你们，其实对于你们心中所想那个人，
他更多看起来就是他现在目前的这个状态是在一个自我的调整，或者是说自我的一个转换的这个过程。也就是说，这段关系里面的话，其实一仔你们所做的很多的一切，那其实他心里面都是已经有埋下了一个蛮重要的一个种子。那这种子会在你们俩之间比较没有联系，或者是说断联，或者说少联系这个之后，它会慢慢的发芽。那它慢慢发芽之后，其实他心里面就会产生出一种对于你的那种慢慢的依赖的感觉，或者说开始渐渐的会对于你们产生有一种很怀念的那样的一个心情。那只在特别对于说这个怀念，或者是说这个所熟悉的感觉的话，他会不知道自己应该怎么做才好。也就是说，其实这段关系里面，如果说你们是曾经应该说你们是问前任的话，那有蛮大的几率就是这个人之后一定会找你们复合的原因是在于，对他来说，你们已经是他生活中一个很重要的一部分，或者是说你们在他的生活里面是已经他很习惯了你们的存在，所以反而在你们之间没有联系的这段情况之下，他确实有可能想过去试试看不同的关系，或者是说尝试着去认识新的人，但凡这些的人这些关系都是没有办法去真的让他感受得到跟你一样那种让他觉得很信任很放心的感觉。那如果说是单恋或者是说暧昧中的人的话，那么你们在对方心里面确实是有一个无法抹灭的地位跟存在，所以确实对方之后也还是会回来找你们，或者说还是回来想要去重回到你们之间的这一段的关系，就特别针对说在对于单恋中暧昧中的人。但如果说你们是单恋，可是你们又知道对方是有对象情况之下的话，就是说所谓的三角关系之中，那么这段关系其实对方对他来讲，他觉得应该要放下，他会认为说是不能再继续的往下经营了。因为虽然他把你看得也很重要，你们在对方心里面确实是一个他希望可以继续维持下去的关系，或者说他还蛮喜欢跟你们相处在一起，可是因为他对于那个人是有承诺的，或者说他对那个人是有一个比跟你之间的关系来看的话，他会觉得跟人之间更有共鸣，或者说更有那一种爱的感觉，或者是说那个人所做的很多事情是反而能够去取代你的。所以因此如果说是三角关系的人的话，反而选到这一组，你们这段关系就是真的会就是对他来讲的话真的就是已经结束了。反正他是在因为碰到了你之后，他就开始去练习他不能对一个没办法有承诺的关系去做任何的事情，他反而会希望说自己能够去改掉这个坏习惯。所以反而对他来讲，你这个部分是属于一个黑历史。那一旦他认为是黑历史之后，这段关系就是真的彻底的结束，就是一定不会再回来找你们。就是关心，就他真的回来找你们的话，如果说你们是同事之间的关系，当然他还是会跟你们打招呼，但是真的要说付出承诺的话，这个是不可能的。因为对他来讲的话，关系里面他没有办法对一个自己的黑历史的人去做出任何的事情跟行为，所以反而选到这组的你们的话，就会觉得比较可惜一点。那如果说你们真的是一直来都断联了非常久，如果真的是在断联半年以上的人，就是半年以内你们真的都没有任何的联系，任何的往来，没有互相按赞，也没有互相的传的讯息去寒暄的话，那么对他来说这段关系就是已经真的放下了。因为他会更加的去注重说他目前生活里面有什么是他值得去关注的，有什么是他值得去做的，有什么是他必须要去完成的，所以关系中他反而就不会想要去特别多做什么，或者是他会认为这段关系曾经所犯下的错误，或者是这段关系里面你可能曾经为他做了什么让他感觉到不舒服的话，那么在他的下一个关系之中，他就尽可能的去避免遇到像你这样的类型的人，或者说让自己避免了再次去投入到跟你之间这个相同之间的关系。因为在断联以上的人的话，这个对他来讲，这段关系为什么是已经要去放下的原因，就是在于说他其实对于说这段关系他过往真的有蛮多的怨言，或者说他是真的经过了非常深思熟虑之后，他真的明显的感觉跟发现到说两人之间是真的非常不适合，不仅是在生活习惯上不同，那两人之间可能在金钱观念上也不同，还有两人之间的一个交集的方式的话，
相处啊，或者说约出来见面，或者说两人之间必须要碰到的这个方式的时间点，那个就是说约好的这个部分的话是很困难。他觉得就是他慢慢的觉得说，既然已经分开了，那不如曾经的懒散就让它成真吧，就是会让他觉得说不想要再为了要去维持一段关系，就是要花那么多的心力，那么多的心思。可能在过往他会安抚你，但现在他反而会认为说，反正都已经结束了，断联了，没有联络了，那不如就趁这个机会，两人就是先回归到所谓认识之间的关系就好。认识就是认识的意思，就是说碰到会打招呼，但不会多说什么，就是顶多是那种像寒暄朋友一般而已，可能也比朋友再更生疏的这种的模式。那如果说你们是问曾经如果说是那种同事之间的关系的话，除非对方他是会再回到他的原本职场，或者说会再次回到你们共同职场的生活圈里面，要不然基本上这个人他就也目前来看他不会特别想要做什么，就是会先维持在稳定他目前的生活的状况之下。所以因此我们可以知道说，透过以上各种不同的关系来看的话，对于这个人来说，他最主要是因为他会比较像是着重在于他个人的所拥有的东西，或者是说什么东西是值得他把握的。所以如果他曾经有认为这段关系对他来说是一个负担，是一个累赘的话，那么就会不想再重回这段关系，他反而会认为现在可能是已经有点一身轻了。他会认为真的要回来这段关系，一定要再次的重新去思考，或者说必要重新去想想说他到底要什么样的态度跟方式来去面对你们，或者说来去跟你们相处。因为他也不希望两人之间如果真的又回到原本的关系里面，不想再发生同样的一个错误的事情，或者说曾经他觉得很心烦的相处的模式，他希望就不要再发生了。他希望两人之间就是可以各自安好，或者说两人之间重新相处，一定要找到一个最适合彼此舒服的方式。但很可惜，就是目前他真的都没有想到，所以他反而会现在就是有点像逃避的心态，就是他想要去放下，因为他觉得关系里面，如果你要多做什么，他可能要给你点回应。那如果说他不给你回应，你是不是又会有点脾气出现？那他会觉得压力又更大。所以因此对他来讲的话，关系里面他反而真的是会希望说，两人之间如果说真的要重回过往，或者说真的要再次恢复联系，一定要先决定好关系里面要往什么样的方向发展，或者是关系里面究竟是要以什么样的方式继续相处。这个是一个对他来讲他会蛮重要的需要去考量的一个想法。所以这是一个成为他是否要回到你们身边，或者说要恢复联系，还是说要复合等等之类的这个最关键的这个事情。好，这边的话就以上选到这组牌组的讯息，希望对你们会有所帮助。如果对你们有帮助，或者是对你们有所共鸣的话，请帮洋洋订阅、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如果有需要预约个人付费占卜的朋友，在影片左上方有洋洋的联系方式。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我们来看到选到中间第二组牌组的朋友，那么在透过宇宙应该说宇宙透过塔罗牌中的讯息，我们可以感受到说，其实在选到这组的你们在对于说这段关系为什么你们会一直都没有办法放下，或者说你们可能会因为什么样的原因来去选择到这一组的话，其实在大部分来说，这段关系在过往里面，你们应该是已经做出了非常多，或者是应该说做出很多你们所能够做的，或者说你们一直不断去放下你们的底线，然后只是为了让这段关系可以顺利的相处，可以顺利的发展，又或者是说你们跟这人之间的一个发展的过程里面，你们本来是真的没有想过要跟对方之间是有这样的一个关系存在，或者是说没有想过跟彼此之间的关系是能够有这么紧密的结合跟连接。你们当初对对方反而会有一点讨厌的感觉，或者说会觉得这个人对你来讲可能就只是一个路人。所以你们这段关系里面大部分来说，有人是真的认识还蛮久，只是突然之间对对方就有感觉好像是爱神丘比特在你们身上就射了一把箭一样，命中猴心，就是让你们在对说这个人开始渐渐产生一种比较特别的感觉。所以其实当你们在过往跟对方相处的时候，那种态度上转变，这会是你一个
比较没有办法去放下的，就是你们原本对对方是无感，然后慢慢的产生感觉，这个过程里面你们会觉得这种感觉是非常的奇妙的。可是你们却也没想到说，当你们开始对对方有感觉之后，你们反而对于他有那种爱到无法自拔，或者是说反而会希望这段关系可以为了更长久更长远，你们可能做了很多的事情，包含是你们认为有点算是违反所谓的道德观，或者是违反了你们个人的底线，或者是你们做出很多连你们自己都觉得比较是讨厌的事情。就是说你们原本对这个人，或者说对于爱情，你们是都有自己的想法，你们是蛮有自己的一套的逻辑，或者是有自己所认为最应该去做的事情，或者是自己不能去放下的底线，自己有自己的设防的界限。但是你们在遇到这个人之后，反而会为了能够去推动这段关系，或者是说就好像有点算是陷入到了一个漩涡那个泥沼之中，你们就永远都一直走不出这个湖林里面，就是在迷宫里面一直不断的打转，然后关系里面你们就一直都没办法抽离。其实你们一直很努力想要告诉你们自己说，自己不能再继续的坚持在可能这一段比较不健康，或者说比较你们也明确知道不会有回报的一段关系里，但是你们就是会不自觉的想要去为对方多做什么，或者说想要去投入在这里面，或者是你们还是会不自觉的想要做什么来去吸引到对方的注意力。那甚至有的人好像其实会为了这段关系真的去有做过诈骗吗？还是说真的是有去利用身边的人的对于说你的同情，或者说对于你的信任，然后可能从中获得一些钱财啊，获得一些利益，然后来去对这个人好。所以反而你们在过往为这段关系，你们算是背叛了蛮多真正信任你们的人。你们现在回想起来可能会觉得蛮后悔，所以你们现在其实对于身边的人们会有更加的体贴，或者说更加想去补偿他们的心态。在面对这个人的时候，可是虽然你为了这个人做了很多，然后你也其实明确知道说对方真的对你可能就真的没有那么多的感觉，或者说他就是没有像你那么爱他一样那么的爱你，但你们还是会想要去为了能够去稳定好这段关系，你们还是会去期待对方可以做点什么。所以更多来看，就是你们会容易，就是现在的你们会蛮容易陷入在这段感情里面，曾经你伤害你自己跟伤害你身边的人的这个感觉跟感受，让你会没有办法去脱离这段关系的原因，就是在于说，因为你觉得有亏欠，你对身边有亏欠，但你不自觉的转移到对于说这段关系上面的一个期待，或者是说对这段关系的一个向往，因为你会认为说你已经做了那么多，付出了这么多，你其实还蛮希望说对方是能够回心转意，或是说能够看清楚看明白你为这段关系你做了这么多的事情，他应该上能够是有所感受得到，然后来去重回到你们身边，然后好好的去面对你们。所以反而其实在关系里面的话，你们现在就是以抱持这样的一个想法，或者是说潜意识啦，更多是潜意识这样的心态。如果说是以表层想法，其实还蛮简单，就是你们对这个人其实有产生了一种没办法去忘掉的那种的依赖感，或者是说为了这个人其实你们投入很多钱，所以你们会有一点舍不得，你们付出这么多但却没办法得到回馈跟回报，这是你们表层想法。但更深层就刚刚杨所提到赘述这么多的一个内容，才会让你们真正是这个原因在，所以才会让你们没有办法去真正的去离开你们这段关系。那么其实在对他心目中，他怎么去看待你这段关系，其实这个答案会对很多人来说可能是非常重要的存在。就是如果说你们真的很确定当初跟对方就是说对方本身可能是属于单恋的人的话，对不起，是本身对方是属于单身中的状况之下，无论他有没有喜欢的人，他只要是单身，其实你们现在在他心里面是一个希望可以跟你们在一起的人，或者是说对他来讲这是一个他想要去把握住的一段的关系，他希望可以跟你们有一个结果。那如果你们曾经过往的相处过程里面对方他确定是有另外一半的话，无论是已经结婚了，还是说是已经有一个稳定交往的对象的话，对他来说过往之中你们这段关系，或者说你这个人在他心里面算是想要去把它隐藏起来的一个关系，就是他对待你们的话，他希望说可以是以朋友的身份，但是恋人的感觉来去经营，但你可能一定不想要嘛。那当你不想要的时候，其实对他来讲，这个就是他
不想要去继续下去的一个关系，因为他会觉得有点亏欠你的部分，所以他可能就不想要。但是在已经断联了之后，其实他渐渐依然对你会有产生爱情的感觉。那我们因为从牌面上是没办法看出说，就是他现在身边是否还有人的状况之下，我们先以假设如果说真的没有的话，那么其他就是刚前面洋洋所提到的，他还是蛮希望说可以跟你们有一个未来，有一个发展，或者是说是能够有一个交往在一起的机会跟可能性。所以其实你们在他心里面算是一个非常适合当另外一半的对象，或者说是蛮值得相处在一起，或者是他很愿意为了你们可能付出一些承诺，甚至有的人他会认为说你们就是他一直来说想要找的一个灵魂伴侣，或者是一个他一直来说希望的那个择偶的条件的一个人。所以其实你们身上很多的优点是他心里面所期待的那样的一个人出现，或许是因为这样，所以你们对他所做的一切，他会觉得有点不敢置信，说我喜欢那样的人的特质你怎么会有，或者是说你怎么像你这样这么棒的人怎么会对我这么好。所以确实一刚开始的时候，他对于你的态度其实会有点婉拒，或者是说会有一种不敢去靠近你的原因，就是在于他认为其实这段关系虽然你们是有符合到他的条件的，或者说你们其实本身是有符合到他所希望可以在一起的那样的一个人，但是就是他会认为他没有办法真的去完全相信有这样的人在他身边，所以他其实开始的时候对待你们真的会比较冷漠，或者是说比较冷淡。但是以现在来看的话，你们在对方心里面的话，真的是一个蛮重要的存在，或者是说是一个蛮值得交往的对象。那确实对他来说，他也有想过是不是真的要去重回你们这段关系，还是说他是真的要主动去找你们的这个事情。因为你们之间相处过程里面其实都是由你主动比较多。那从这组牌看你可以知道，其实这组你们应该蛮多人都有一直在他可能比较没有跟你联络的状况之下，或者说你们断联之后，你们应该是有尝试的去跟对方互动。那绝大多数人是对方有给你一个友善的回应，但这回应上面你会觉得可能比较敷衍一点。那少部分就是你们去找对方，对方可能就真的不读不回，或者说你们就真的不知道这个人到底在干嘛，或者说你们真的没办法知道他任何相关的任何的资讯跟讯息的原因，就是在于有一部分对方是把你给封锁拉黑，少部分的就是对方是真的刻意不回你们，他知道你们都有找他，但是他就是刻意的不想要去回应你们，就是在特别针对说少部分中再分这两个情况。那为什么对方会这么想？明明对方好像就对你们很喜欢啊，很在意啊，很想要啊，那为什么对方就是他依然是没有办法去面对于说你们这段关系的一个最大原因，就是在于说他自己本身是还没有准备好，因为有可能就是他自己本身可能对于说自己的生活的条件他是不满足的、不满意的，或者是你们目前的相处，或者说你们目前的身份来看的话，可能对他来讲是一个他比较没办法匹配得上你们，或是他的生活中的一个品质跟条件是没有达到他所想要的，所以对他来讲的话就没有那么想要的那么快去投入在一段关系之中。那偏偏你们其实关系里面你们已经付出了非常多，所以你们当每一次一直希望从他身上得到更多的承诺的话，对他来讲的话，其实他反而会觉得有点烦，或者说他会觉得你怎么那么的任性，你不能去体谅我吗？他会心里有这些的比较自私的想法。所以反而在关系里面的话，你经常会觉得有种比较孤单的感觉，就是在于对方他总是用他自己觉得最好的方式，或者是说他都只想到他自己，然后来去面对说你们这段关系。那其实这关系里面的话有蛮多的一个几率，就是对于他来说有可能啦，就是之后关系之中不管怎么发展，他可能不会想跟你在一起，就是只想跟你当成一个最要好的朋友，或者说把你当成一个非常暧昧的对象。这个是有蛮大的几率跟可能性，但这也并不是完全。为什么会有一个蛮大几率的可能性，就是在于说因为对方他真的太不想要失去你这个朋友，除非但这是一个蛮有风险的事情，你们就是参考就好。就是说如果你们真的认识了非常的久了，然后你们一直都非常坚定你们的立场，就是只想跟他在一起，并且你们都没有背叛过他，你们也没有对他做出什么真的完全伤害到他的事情的话，那么在你们每一次的分分合合的状况之下，对方很有可能最后会选择你们。
但那分分合都是因为为了两人之间要不要在一起这件事情而吵架之外，那对方也都有你们之间又在复合的时候，有再次恢复联系的时候，对方对你的态度就是说依然就是依旧如初，对你都非常的好，还是都会一直跟你聊天跟你互动的这样的人的话，你们之后会有蛮大的几率可以在一起，因为对他来说心里面还是会把你们当成是一个想要尝试在一起的对象，只是他需要有一个契机，或者说经历过很多次，让他不断的去认真的去看待这个心情，要不然大部分来说这一组的人对方还是真的这样把你当朋友，虽然他真的对你蛮有感觉，对你觉得还蛮有缘分的，或者说还蛮喜欢你们的，那么对他来讲的话，如果说真的要继续经营下去，或者说继续希望把你们绑在他身边，他希望就可以先当朋友就好。这个是一个比较自私的想法，也是绝大多数这个人会采取这个行为跟方式。那少数就刚刚所提到的那个建议，那个建议真的是需要有很大颗的心脏，并且需要花比较漫长时间去等待，然后很漫长时间去做执行这件事情。那这就是会像是一个孤注一掷，就是你不确定究竟最后结果会如同洋洋所说的，如果说的真的没有，那你们就会损失还蛮大，所以会建议选到这组你们反而要去确定说，究竟你们是不是非这个人不可。如果说你们真的非这个人不可的话，你们可以尝试看看洋洋说刚刚所说的建议的方式。如果说这个人对你来说是可有可无的话，那反而会建议你就是跟这人保持在友好的关系就好。因为其实这个人他真的把你当成是一个蛮重要的朋友，或者说蛮重要的存在，他个人也是不希望失去掉像你们这么好的伙伴。所以如果这段关系真的就这样子结束的话，其实对双方之间都是一个蛮痛苦，或者是说比较不希望发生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因为你们一定会因为失去了彼此之后，开始会去想念彼此之间的好，或者说相处那个过往的回忆里面。那么在透过塔罗牌中的讯息的话，洋洋会觉得说，其实在对于他来看，我们先要分3个阶段。如果说是你们可能刚开始大概1个月吧，1个月以内，应该说3到4个礼拜的人，你们都是呈现在断联的状况之下的话，那对他来说，其实他在面对说这段关系现在是比较呈现出一种比较像是赌气的这样的想法，或者是说一个赌气的行为。所以当对方想通了之后，他确实还是会想要去主动的找你们，或者说想要去重回你们这段关系。那为什么他会有赌气的行为的原因，就是在于说他在对于说这段关系会认为两人之间为什么现在会是变成像这样的断联，或者说你为什么没办法接受他的意见，没办法接受他的想法。那他对于你又还是有感情，或者说他还是蛮去眷恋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中的回忆，或者是说你们这段关系中的感受。所以因此在关系的目前这个状况之下，他是还真的没有办法完全的去放下，可是他对于你又还是有那种生气的感觉，或者说他对于你又依然还是会蛮在乎的。所以反而在关系里面，他是真的不想那么快的去放下，那么快的去放弃掉，只是他现在过不去的是他的心情，因为他对于你是有感觉的，是还是希望可以继续下去的，但又因为两人之间的相处的摩擦，或者两人之间的观念上的不合，或者说两个人之间在对于说关系中的期待是不一样的，所以那种相处的方式上面，表现的方式不同的状况之下的话，他就会想要先暂时的有所保持一点距离，所以他现在就会有一点像这样赌气的心态。那像中期，例如说像是将近在半年以上，或者说半年左右的人的话，对于他来说，其实这段关系他会开始逐渐的想要决定说去放下你们之间的缘分，因为他会认为关系里面就因为两个之间是已经真的没有什么机会可以相处了，或者两之间事实上是真的比较没有缘分了，或是两之间其实在这个相处的过程里面是真的蛮缺乏了所谓实际上互动这个机会，或者是两之间可能在对于说生活中感情里面的一个方向跟未来是不同的。那么当两之间这样一个很大的差异跟不同之外，他也会认为说关系再继续的坚持或者说努力下去其实也是蛮没必要，或者说是蛮多余的，或者是不太需要这么做。所以他反而开始渐渐会想要让自己去抽离对说这段关系的感觉，或者说对这段关系的依赖感。那他选择抽离的方式就是他会想去认识新的人，新的对象，投入在一个新的关系里面。
在新的关系里面，有可能就是指朋友，那新的生活圈啊，然后去认识新的人。其实这个人他反而心里面会有一种想要谈恋爱的感觉。所以如果说我们真的是断联半年以上，真的都没有任何的往来的人的话，会蛮建议你们，跟这人之间的关系，你们其实可以已经选择放下，因为对方他确实他的心思已经没有在你们身上。如果说你们真的之后恢复联络、恢复联系的话，反而对他来说，这个会是一个认识的人的感觉而已，他就真的不会想要多做点什么，或者说不会想要多做什么，他反而就只是把你当成你过得还好吗？然后我现在过得还不错，那你现在最近生活状况好不好？那你那边有没有什么好玩有趣的事情可以跟我分享之类，就是只是单纯的聊天而已。但真的要到有所那种关系上的复合的话，其实没有，甚至很困难，因为他对于说他目前生活的话，他会比较希望说可以去认识新的人，然后可以投入在一段新的关系，两人之间也不会有那么多的疙瘩的存在。那如果说是超过1年以上，就是那种长期下来你们都是真的呈现在断联的人的话，对他来说，其实他反而会比较认为这段关系是已经放下了，甚至他会是觉得，但他这个放下会认为说，如果这段关系两之间相处上面又还不错，或者说又蛮合拍的话，他会有考虑要复合。所以反而如果说是在半年左右的人，这段关系要复合几率非常的低，甚至对方就是不会想要继续跟你相处，就是把你当成一般的好朋友。那如果说你们是真的断联1年以上的人的话，其实反而对方会已经把对说你们这段关系的感觉跟缘分，他已经有重新的思考，就是已经有真的彻底的放下了。所以他反而是能够去重新的去审视你们这段关系，只是当关系里面又再次的恢复联系，或者又再次有密切的联络的时候，他还是难免会去想起过往的不开心的事情。想起开心的事情是偏少，大部分来说都想起一些不开心的事。那真的想起不开心的事情的时候，反而会建议你们一定要去就是多加的去对对方好，或者是说要去为这段关系做出更多努力，然后更多的退让，并且他讨厌你们做的那些事情，你们真的不能再做了，你们要彻底的改变，就是你们要让对方感受到，在你们真的断联的这1年之中，你们真的改变非常多，你们改变了一切，那对方就是可以感觉到说，他就是要重新去认识你们这个人，重新的去思考说你们是什么样的一个人，就是会有产生更多的新鲜感啦。所以因此这段关系里面的话，也可以明确知道说为什么会有分这3个阶段，就是在于这个人他本身在面对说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里面，其实他本来开始真的没办法放下，或者说他是真的很难以去完全的去抽离对于说这段关系中的一个感觉，或者说这个依赖感，就是在对于说你们曾经所做的努力跟付出，或者说对方在对于说你们这个人的期待是还蛮高的，然后他也是蛮享受你们曾经所对于他的好，然后他也会认为两件事真的还蛮有缘分。所以当特别觉得很有缘分的感觉的一个人突然从自己身边抽离离开的时候，其实他心里面人性难免就是会比较有那种复杂的感觉，或者是说比较有层次的这种的想法。那实际上我们当情感真的经过一段时间没有联络了之后，他反而会能够去清理掉那些负面情绪，或者说反而会能够慢慢的去放下自己生活中很多的关系中的执念，所以才会有一句话就说时间会冲淡的一切，就是在对于说这个人感觉就是如此。所以当时间越接近，或者是说时间越短的话，通常关系就是会一定有产生比较多的冲突，但花更多时间去冲淡所有的关系中的一个冲突，或者说不好的感受，但好的跟不好的都会一起被冲掉，但至少就会给你们带来一个重生的机会，就是在选到这组你们一个蛮重要的讯息，希望能够对你们会有所帮助。那这边的话就以上选到这组牌组的讯息，那如果说对你们有所帮助，或者是对你们有所共鸣的话，请帮洋洋订阅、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如果有需要预约个人付费占卜的朋友，在影片左上方有洋洋的联系方式。那虽然选到这组你们可能在对于做解析上面会稍微有一点小复杂，但是我洋洋相信其实在已经本来就是在这段关系中的人的话，你们应该会明确的感受得到对方的情绪，他确实算是蛮有层次感的，或者是说他算是蛮有那种堆叠的感觉，
你们会因为这个人，你们会感受到人性中的个性上面、情感上面最复杂的那一面，就是这组的人的你们应该会有这个蛮大的一个感触。其实他也是一样的，你们俩进去好像在照一面镜子一样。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希望对你们会有所帮助，希望你们心想事成，再见。我们来看到选到最右边第3组牌组的朋友，那么在选到这一组的你们呢，其实在透过塔罗牌中的一个讯息，洋洋会蛮明确跟明显可能感觉到说，为什么你们会没有办法去放下你们心中所想这个人的原因，就是最主要是在于说，有一部分的人是觉得自己是被这段感情给欺骗、背叛，并不是对方真的做了什么让你们觉得是被他受到欺骗，而是你们去相信这段感情是能够获得回报，那你们才为对方做了很多事情，或是说为了对方好，所以你们其实当初决定要去投入在这段感情之中的话，你们真的是下了非常大的一个决心跟耐心，或者是耐心是你们花很多时间去思考，那你真的非常下了很大的决心，才决定要去投入在这段关系里面。那在关系里面的话，最后却没想到现在俩之间是呈现在比较没有联络，或者说真的是在断联这个状况之下，你们觉得是被这段感情给欺骗了的这个感受，并不是这个人哦，是这一段感情哦。那还有另外一部分是你们觉得是被对方给抛弃了，这是一个比较不同的一个解释的方式，就是在于说感情呢是指说你的感觉，那被就是说被这段感情给欺骗的原因是你的感觉觉得你是被这个感情给欺骗，是一个比较抽象的。被这个人给抛弃的是一个比较就是比较那种实际上的一个感受，也就是说有可能这个人就是他做了什么，然后你可能就是一来都相信这个人，然后你为对方做了很多事，那你可能也去向很多你可能信仰的人的诸神呢，或者是说塔罗师，还是说占星，或者是你的信仰，比如说像基督徒，或者是说天主教，你可能都一直向他们做这方面的祈祷。那你每次的祈祷，每一次的占卜都会给你一个蛮正向的回馈。那当然时间久了，你一直也会觉得对方对于你可能也会觉得蛮不错的，那你可能也有就是做了很多，比如说像是有人会求四面佛，或是有人会去做什么代烧蜡烛，或者是买一些开运小物，就你们会认为这段关系确实你做这些事情，那对方就会就是会回归到你们身边，或者说会为了你们这段关系多做点什么。那确实在短时间内你有感受到对方明显的这些的回馈，或者是说这些的反应，或者是这些的一个行动。但是随着时间相处久之后，或者说当你没有去执行真的自己的改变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个人好的态度怎么又好像回归到原本了，好像你的蜡烛烧得不够，还是说你的开运小物又没有去过香炉，或是你是不是对你的所信仰的主神神灵，是不是你就是你的信仰不够崇高，所以才会觉得好像又就是固态复萌，又还是发生一样的事情，就是你经常会有这种感觉，就是对方好像背着你做了什么让你觉得不可饶恕的事，或者是说对方好像就开始不会去顾虑到你的感受，或者说对方好像对你开始有点采取疏远的这个状态，这是所谓你会觉得被这个人给抛弃的这个感觉。那究竟对方是不是真的这么做？当然对于少部分人来说是真的没办法明确的知道，那大部分人来说的话，你们会觉得对方应该是有做了什么样的事情，就是你们自己的认知，但你们可能也没有本身去做求证。如果说你们真的有做求证的话，你们当然就是应该就不会来做这一次的大众占卜的这个影片了。所以总归就是说，这段选到这组的你们是被这段感情给欺骗，然后或者是被这个人给抛弃的这个的感受。那你们过往相处中的所有的美好的回忆跟记忆，反而会成为你们现在完全没办法走出这段感情里面最大的毒药。这个毒药一直就是在你们心里面隐隐的作痛。反而这组的你们的痛的感觉并不像前面两组是那种非常强烈的
很明确的痛，而是你们这组你们就是可以很过你们平常的日子，但是每当你们静下心来，或者说当你们看到别人很恩爱的时候，你们会觉得这种毒药好像在你们体内就是一直不断的就是在复发，或是一直在刺你们的心，就是你们一直好像很难完全走出这段感情，你们就会觉得这段感情对你们来说就是一个毒药一样，就是像毒品一样，或者说就像是一个肿瘤一样，在你们的体内一直在隐隐的作痛，你们会很难以的去完全的抽离，你们会想办法去改变，但是却总是会因为碰到某一些的触景伤情，或者是说什么样的人事物，又让你们再次的去不自觉的去陷入到像这样子一个难以去抽离的这个感觉。所以看学校在座的你们现在最痛苦的是你们的心，你们心就是一直觉得好像在淌血，一直在默默的在流血。那你们其实真的非常渴望可以走出来，对于说这个人的执着，可是你们又没办法走出来。所以我们来继续往下看，就是说在对于你们心中所想的这个人，他心目中的话，对来看，你们这段关系确实曾经，对他来说是一个他没有办法去放下的，或者说他是真的也不想去离开的一个人。其实这边牌面上的话，有出现了2张9的数字，那这2张9的数字，我们就可以很清楚知道说，这段关系里面的话，其实他是真的有点刻意拖得比较久，或者是他是真的有点刻意是去利用你们可能对于他的好，然后他又不想要去给予你们这段关系明确的承诺，或者是他是真的没有打算说真的要去为这段关系多做点什么。关系里面的话，确实他一直都把你当成是一个蛮重要的朋友。那如果说是真的曾经有交往过中的人的话，对方他真的从来都没有打从心底的爱上你们，他决定跟你们交往的这个前提之下，是他首先有一部分人是他想要确定他自己的心意，第二个就是他想要确定他自己的性向，第三个就是他想要确定他自己到底适不适合谈恋爱，然后第四个就是他想要去为了给身边的人一个交代，就是大概会有分这4种。就是其实这个人他在面对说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其实他本来真的只是抱持一个你是值得认识、值得深交，或者说值得陪伴的人，但是实际上真的有没有感情的话是没有的。他很确定是没有，但是他又会认为关系里面如果说失去掉了你这个人，他会觉得蛮可惜，所以不妨就是做个试试看的。那刚好其他4个里面有几个是包含有一种欺骗的感觉，那为什么他会做出这种欺骗的感觉，是在于说他会希望自己是一个正常人，或者说他会希望自己是能够符合身边人的期待的人，所以反而他会去做出一些违背他心里的行为跟事情。可是实际上在他去做这件事情的当下，他是蛮后悔的。所以刚开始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个人他对你还不错，可是为什么在那么快的状况之下，时间那么快的，就可能刚开始在一起没多久之后，他的态度就会有一种180度的大转变的原因，就是在于说他会觉得有点违背他的心理，他觉得心理压力真的还蛮大，那他会更加去注重他自己的感觉跟感受，所以他反而会把你就是打入冷宫，或者是就把你给冰冻住了，就跟你保持一个蛮明显的一个距离。所以你有时候会觉得这个人怎么讲话对你有一种冷暴力，或者是说会有点讽刺你的感觉，就是因为他会不自觉对你产生出有一种厌恶的感觉。可是对他来说，他不想去当那个坏人，他又不想要去由他去从他口中讲出来对于说这段关系的破坏。当他真的决定要去讲出这段关系一个不好的事情，或者是说真的想要去结束掉这段关系，是由他来做决定，或是由他来说出来的话，他就一定真的是忍受到了极限，他真的已经受不了了，所以才会去做出这样的一个事情。要不然基本上对他来说，你只是一个很明显的棋子而已，这人有点自私。那如果说我们真的非常确定是没有包含这4种的话，那就意味着说其实对方他就是他对于你的感觉的话，
就是只把你当成是一个习惯中的人。其实这组的对方真的没有很爱你，他真的是没有喜欢你，这个是非常明确的肯定的状态。那他对你的感觉真的没有到那种想要永远一辈子跟你交往在一起，就只是一个生命中的过客而已。所以从刚开始他对你好到结束的这段期间，他大部分来说只想要去验证他自己的心意，跟去找他自己到底是什么样的人。他比较多像是去探索他自己的一个内在的感受，跟他人生在这个世界上的定义的一个价值。所以这组的人的话蛮多，就是他会比较偏向于说是个人是属于单身主义者，单身比较多。那如果说你们真的非常确定他现在就是有另外一半，或者说喜欢的人，或是有交往中的对象的话，那就意味着他就是想要去利用你，从你身上去找到他自己。那他找到了他自己之后，就想要去离开你，就是真的把你当成是一个可以利用的棋子，或者是说可以去利用的人，就是真的没有想要去多做点什么。所以在关系里面的话，你们应该会经常的感受得到这个人他的态度上面、情绪上面，应该脾气是蛮不好的。特别是在他生气，或者说你惹他生气的时候，他好像蛮常会对你，就是把你当成出气筒啊，或者是说常常会对你说出一些特别去伤害到你的话。其实他知道这些话会去伤害到你，但是他就是故意这么说，就是他会一直不断的去做出一些让你觉得很讨厌的事情，就是因为他想要让你去当那个坏人，他希望可以让你去讨厌他。但殊不知你的包容力超强大，或者说你可能为这段关系你们真的很喜欢他，或者是你们真的很珍惜这段缘分，所以你们其实都不太愿意去做什么。虽然有时候你们真的是会有一些情绪上的表现，但是当情绪过了之后，你们还是会为了这个人，为了这段关系好，你们就会拉下脸，然后去求和。但对他来说就觉得好可惜哦，你怎么没有就这样子顺应着让这段关系结束掉？所以反而这个人就是有种抱持着报复的心态，或者是说是抱持着一个惋惜的心态来去面对说每次的求和。所以似乎这个人其实他在对说是不是要离开，还是说是不是要结束这件事情，他算是有一种从长计议的感觉。所以其实看选到这组你们好像应该就真的是被对方给利用。那对他来说真的只是把他们当成是一个棋子，比较好一点就只是把他们当成好朋友而已。但是好朋友就是没有到说真的想要走很长久啦，只是就是真的是可以相处的一个人，一段的缘分而已。所以要求和的话，洋洋会认为真的会有点困难。那么透过宇宙透过塔罗牌中的讯息的话，蛮明确知道说，其实这个人他内心啊，他对你呢这种感觉，或者说对你的想法，比较更多是用一种逃避的心态。那这个逃避的心态是在对于说，其实在日子一直来相处的状况之下，你们的努力或者说你们的付出，有点算是说慢慢的去影响到他的内在的感受。所以其实他原本在对说这段关系，他确实是真的没有想要多做点什么，或者说他是真的想要利用你们。但在你们的一直努力之后，他反而会对于你有很多的亏欠，或者是说他开始渐渐的不自觉去在意你们的现在生活的状况，或者说你们现在生活中的境况。就是他会现在的情形就是他会那种暗中的观察，就是说选到这组的你们，对方有蛮大的一个几率是他会暗中观察你们。如果还没有，他就是会去从别人口中去打探你们的消息。如果说你们这也没有任何的所谓的互相来往的人的话，那么他就是一直可能会透过网络上的方式去搜寻，然后去看看你最近过得好不好。那如果说像你们的很多的社群的状态都是属于私人的话，他可能就会稍微看一下说你的最近的照片换成什么的样子了，这样的就是他还蛮常会想起你们这个人，可是他想起你们却没有任何的忏悔，这是一个让人觉得蛮傻眼的事情。就是他只是单纯去想起你们这个人，但是为什么他没有想去做任何的动作的原因，就是在于说
他会认为其实关系里面两人之间事实上是很难可以再去重回到曾经那一段可能都是比较好的一个感觉，或者说可能比较好的一个感受。因为对他来说，关系里面的两个人的话，确实有很多的不适合，或者是说两人之间在对说人生中的方向是有一个不一样的想法，跟不一样的理解，还有自己人生中的一个状态是两个人里面是没有达到同步的，是没办法互相包容跟契合的。所以目前他来看的话，他更多是他会把很多的事情跟注意力是专注在他个人的身上。所以现在他会依然是想要朝着他人生中的目标去前进。所以现在来看的话，洋洋会认为说，其实这个人他比较像是会用一种去学习新鲜的东西，或者说去学习不一样的事情，来去逃避他对于说这段关系中的一个感觉，或者是说这段关系里面曾经可能所带给他的一个感受。其实这个人他在看待说你们之间的这个缘分的话，其实他开始他会有点像是怨恨的感觉，会觉得说为什么你这个人会出现，为什么你这个人会来到他的生命里面，为什么你会去打乱他人生一个所谓的一个计划。他反而在面对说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这段缘分，起初他真的抱持一个比较负面的想法，但在随着日渐相处之后，他开始反而渐渐会认为是他有点对不起你们，就是为什么他当初会下了这样的一个决定，或者说他当初为什么会做出一些比如说真的去伤害到你们的事情，其实他心里面知道说他是真的完全伤害到了你们，或者是说他是真的去利用了你们的好，所以他反而会觉得自己是有点无地自容，或者是说反而会认为自己是有点不应该去重回到你们之间的这一段的关系。因为对于他来说，这段关系他为什么都一直要在逃避的原因是在于他会不想要去认清到自己这个比较丑陋的那一面，或者说他不想要去认清到自己是曾经有伤害过像你这样的一个这么好的一个人。其实对于他来说，你这个人是他一辈子的痛，或者是说他是真的没有办法去放下对于你的歉意呢，好好去过他的人生。所以其实这也算是一个宇宙所对于给予他的惩罚，就是他失去掉了你，那他也不想去多做点什么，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做，所以就只能一直去惩罚他的内在的一个感受跟感觉。所以就算你们真的有去观察到这个人他到底生活过得有多好的原因，是在于说他所外表所给人呈现是跟他的内在的状况是完全相反的。那如果说他的外在表现是呈现出一种比较凄惨悲惨，或者是比较堕落化，那么太好，就表示他就是罪有应得，那他就真的过得那么的不好。那如果说你们去观察这个人他是真的过得很好的话，那么你们放心，他是真的过得非常的不好，他表面上表现出来好的状态是骗人的，是他所营造出来的，但实际上他的生活是过得非常的孤寂乏味，或者是非常的痛苦跟沉闷，还有就是身边不太会有人愿意去相信他这个人。所以其实这个人他身边其实也没有什么重要的朋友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之下。然后再来就是这个人他在面对说这份关系的话，他确实也没有想过说是不是要重回你们，所以会建议说你们如果说真的很喜欢这个人的话，你们一定要此时此刻去放下这段关系，因为他就算回到你们身边，他也一定不会跟你们在一起，因为他内心里面对你们是有亏欠的，是有歉意的，或者是有对不起你们的，所以他反而是真的没有办法用一个新的心态去看待着你们这段关系。所以无论你们是有多大的包容心去原谅这个人的话，这个人他会认为他是没有办法去好好的对待你们。那当然更多的讯息有可能是说宇宙也会认为这个人就是不属于你，也不适合你，他也不容许让你们跟这个人在一起。所以当你们越是执着跟这个人在一起的话，只是会让你们之间的关系应该说让你们这个人的内心里面更加的受伤，或者是说你们会觉得更加的痛苦，因为宇宙就是会希望说你们俩之间就是一定要尝试着分开，一定要让你自己也去认清楚，其实你是真的也不适合这个人。那么你面对这个人的时候，其实你们应该也是蛮痛苦的。
所以这个人的话，他目前是真的以逃避的心态去面对说你们之间的这段关系，你们的感觉，因为这个亏欠的歉意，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去偿还，或者他也不知道自己应该怎么做才好。所以看起来就是你们跟这人之间的关系的话，这辈子应该就是这样子了，但是在下辈子你们俩这一定还是会再碰到。所以也可以知道说，你们这段关系应该算是有那种类似的缘分，就是如果说你们本身是相识前世今生的话，前世你们是有一些事情的关系，然后才导致于说今生会有这样的一个状况。那你们下辈子的话，应该有蛮大的几率是一定会交往在一起，因为而且两之间会走得很长久、很长远。只是这一辈子看起来就是两之间是势必呢一定会。没有结局，也不会有结果，甚至连要个什么离别之话也不会，因为必须要去让你们俩之间的下一世有一个缘分的机会。好，那边的话就是以上选到这组牌组的讯息，希望对你们会有所帮助。如果对你们有帮助，或者是对你们有所共鸣的话，请帮洋洋订阅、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如果有需要预约个人付费占卜的朋友，在影片左上方有洋洋的联系方式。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